我是这片海域最卑微的透明人鱼，却在此时此刻捡到了一个足以让全深海颤抖的秘密。就连横行霸道的虎哥都以为我只是拖回来一块烂肉，甚至全族的人都在嘲笑我，说我宁可养只秃头海狗，也不肯滚出聚落。然而他们根本不知道，这个皮肤粗糙如石头、脑袋被砸烂的丑东西，并不是什么海狗，而是这片大海失踪了万年的始祖。只因我在那道死寂的裂缝里听到了他如雷鸣般的心跳，哪怕他现在虚弱得像一滩烂泥，但只要他睁眼，这万顷深海都要换个主人。冰冷的海水像钢针一样扎进我的伤口。就在刚才，虎哥抢走了我好不容易攒下的过冬口粮，他那满是横肉的脸上带着令人作呕的狞笑。小废物，这种好东西你也配吃？滚去裂缝里吃泥巴吧！我被他一脚踹进了深海最底层的乱石堆，胃里空荡荡的抽缩着疼，可我不敢哭，眼泪掉下来会变成珍珠，那只会招来更贪婪的掠夺。我在黑暗的缝隙里爬行，指甲扣进坚硬的礁石。突然，我的手摸到了一片温热而粗糙的质感，那是一只巨大的、极其丑陋的怪兽。它蜷缩在阴影里，浑身的皮肤像被岩浆灼烧过的石块，凹凸不平，脑袋上有一道深可见骨的豁口，暗红色的血正缓缓渗出。好丑，比海里最迟钝的翻车鱼还要丑上100倍。他的呼吸微弱的几乎听不见，像一只被世界遗弃的破风箱。跟我一样，我们都是被这片海抛弃的垃圾。我咬着牙，用自己纤细的鱼尾死死缠住他的身体，一寸一寸，我耗尽了全身的力气，将他拖回了那个简陋的水草屋。屋子里漏着冷风，我从石床下摸出一株发黄的枯草，这是我最后的保命符，原本是留给自己的。我将草药嚼碎，敷在他那狰狞的伤口上。臭东西，吃了我的药，你就得活下去。昏暗中，那头巨兽的睫毛微微颤动，接着一双深邃如黑洞的眼眸缓缓睁开。他看向我的眼神透着一种清澈的愚钝，像一头刚出生的幼崽。别这么看着我，救你可是花了我的保命草药。真是个大家伙，这小破屋都快塞不下他了。他的脑袋光秃秃的，皮肤粗糙如岩石，怎么看都像只变异的秃头海狗。邻居们都背地里笑话我，说我捡了个吃软饭的废物丑八怪。既然你失忆了，以后就叫你大宝吧。大吉大利的大。大宝反应迟钝，总是盯着自己的手掌发呆，甚至连路都走不稳，经常撞翻我的石锅。可就在我想着该怎么养活2个人的时候，他突然消失了1个小时。回来时，他拖着一头足有3米长的金枪鱼，惊得周围的鱼群四散奔逃。我的天，那是深海才有的极品，连虎哥平时都吃不到。我顾不得惊讶，赶紧拉着他钻进水草屋，关紧房门。2人围着鲜嫩的鱼肉，在昏暗的灯光下大快朵颐。慢点吃，大宝。以后有我在，绝不让你饿肚子。这种踏实的饱腹感，我已经很久没感受过了。就在这时，门口传来一阵粗暴的踢打声，脆弱的门板摇摇欲坠。小宝，给老子滚出来！老子闻到金枪鱼的香味了。是虎哥手下的那帮流氓，他们还牵着一头专门猎杀人鱼的凶兽——海狼鱼。那头海狼鱼嗅到了血腥味，疯狂地嘶吼着，猛地撞开脆弱的房门。臭透明，敢藏私货！咬死这只秃头海狗，把鱼抢过来！海狼鱼像一道黑色的闪电，张开满是粘液的巨口，直扑大宝的咽喉。大宝正抓着一截鱼骨，眼皮都没抬一下。就在那恶臭的尖牙即将咬下的瞬间，他身后的尾巴猛然一甩，没有任何花哨的招式，只是纯粹到极致的力量碾压。咔嚓，足有半吨重的海狼鱼像块破抹布一样，被这一尾巴扇飞出10几米远。它的骨骼在瞬间粉碎，重重砸进坚硬的礁石缝里，当场毙命。喽啰们的叫嚣声戛然而止，他们瞪大了眼，身体止不住的颤抖。你到底养了个什么怪物？大宝缓缓吐掉嘴里的鱼刺，那双原本呆滞的眼眸中闪过一抹令人胆寒的戾气。刚才那一刻，我好像在他身上看到了神迹。烟尘散去，一个铁塔般的身影踩碎了门槛。虎哥提着一柄锈迹斑斑的巨斧，眼神阴鸷的像是要滴出毒汁。一帮废物，连头秃了毛的海狗都收拾不了。陆小宝，把你这头畜生剁成泥，再把金枪鱼交出来，否则老子今天就把你卖到沉船窑里去。大宝慢慢站起身，那原本缩着的脊背此刻挺得笔直，竟比虎哥还要高出一头。他没有任何表情，只是死死盯着虎哥的咽喉，喉咙里发出一种沉闷的类似远古雷鸣的震动。那种眼神根本不是在看敌人，而是在俯瞰蝼蚁。虎哥原本嚣张的笑容瞬间僵住了，压得他几乎跪下。你给老子等着，今天算你命大！虎哥竟然连狠话都没说完，就带着手下连滚带爬地逃出了我的珊瑚屋。恶贯满盈的虎哥，
竟然被大宝爷给人吓跑了。危机解除，大宝眼中的戾气瞬间消散，又变回了那个呆头呆脑的模样。我赶紧拉着他坐下，拿出仅剩的药草，处理他背上被海狼鱼抓出的伤口。别乱动，下次不许这么拼命了，听见没有？在清理到他胸口位置时，我的指尖突然触碰到一块冰冷而坚硬的硬物，那东西似乎长在皮肉之下，此刻竟隐约透着一丝暗蓝色的幽光。这是什么？不像骨头，倒像是一块深埋在体内的神像碎片。大宝像是察觉到了我的疑惑，突然伸出那宽大的掌心，轻轻盖住了我的手。他没有推开我，而是顺势拉过我那条因为受惊而微微蜷缩的鱼尾。我本能的想躲，却发现他动作极其笨拙而轻柔。他用那粗糙的指腹一点点理顺我杂乱的尾鳍，像是在擦拭什么稀世珍宝。原来巨兽也会有这么温柔的一面。曾经冰凉的尾鳍，在他的指温揉搓下，竟泛起了一阵异样的酥麻。正当我沉溺在这一刻的温存时，脆弱的水草屋顶突然被一道狂暴的力量掀翻，虎哥去而复返。这次他手里多了一条泛着诡异紫光的长索。躲得了初一，躲不过15，给老子围起来！糟了，那是专门克制海兽的树笼锁，上面还涂了剧毒。没等我反应过来，虎哥的长鞭已经如毒蛇般缠住了大宝的脖子。我疯了一样想冲过去解开锁链，却被2个海匪死死按在泥沙里，动弹不得。别管我，大宝，快走啊！大宝明明可以挣脱，可他竟然死死趴在角落的土堆上，任由毒索勒进肉里，也不肯挪动。他在干什么？那里，土堆那埋着我辛苦攒了3年的药钱。带着倒钩的锁链在他背上疯狂撕扯。大宝疼得浑身剧烈颤抖，却始终一声不吭，死死护着地下的瓦罐。都这个时候了，还护着这点破钱，老子今天就送你上西天！虎哥狰狞大笑，右手举起幽绿的妖光，对准大宝的胸膛狠狠砸去。咔嚓一声巨响，大宝胸前的皮肉被震裂，我惊恐地看到一块金色的、铭刻着古老梵文的骨片出了冰山一角。这绝不是海狗该有的骨头，那光芒简直像神迹。剧毒随血流，瞬间入体，大宝的眼神开始涣散，意识显然已经到了崩溃边缘。虎哥见他不再反抗，竟转头看向我，眼中露出残忍的凶光。既然你这么心疼这畜生，那我就先送你走。他汇聚全身力气，对准我的天灵盖挥出了最后一重击。千钧一发之际，本已倒下的大宝，他用那块碎裂的胸膛硬生生地挡住了这足以致命的一拳。骨骼碎裂的声音清晰可闻，他像一座坍塌的山，重重砸在我的怀里。虎哥狞笑着挥手，手下们用缚龙索像拖死狗一样，将重伤昏迷的大宝拽向阴冷的地牢。我挣扎着想要爬过去，眼前却阵阵发黑，只感觉到大宝温热的血洒满了我的整条鱼尾。我从昏迷中惊醒，指尖还残留着大宝鲜血的余温。还没死，我能感觉到他微弱的脉动。我咬牙撑起破碎的身体，深吸一口气，身体逐渐变得近乎透明。这是我作为透明人鱼唯一的优势。在这深海的阴影里，我就是虚无。我悄无声息地避开巡逻的海匪，潜入了虎哥巢穴的最深处。礁石缝隙中正渗出碧绿的腐蚀性粘液，那是我之前采集好的剧毒。终于，我在阴冷的暗牢里见到了被锁链贯穿的大宝，他那庞大的身躯缩在狭小的铁笼里，金色骨片的光芒已经暗淡如萤火。就在这时，海域上方突然传来咚咚咚的沉闷声响，是海神祭的钟声。虎哥狂妄的笑声从上方台阶传来，祭坛已经准备好了，把那头秃头海狗拖出来，用它的血祭天。这种怪胎的血一定能让老子觉醒至高神力。不行，他们要把大宝当成祭品，我绝不允许。我猛地冲向铁笼，将贝壳里装满的腐蚀粘液狠狠泼在玄铁锁链上，滋滋的白烟瞬间腾起。坚硬的铁锁在剧毒下迅速融化断裂，锁链崩断的一瞬，大宝沉重如山的躯体由于惯性向下砸落。我顾不得隐藏行踪，撤去透明伪装，用自己瘦弱的脊背死死顶住了它。好沉，就像背负着整片深海。沉重的压迫感让我的鱼尾几乎折断，胸腔里的空气被挤压殆尽。我咬破舌尖，强行提神，双手死死扣住大宝的皮肉，将它一点点往背上挪。瘦小的人鱼背着巨大的怪兽，在幽暗的地牢走廊里踉跄前行。谁在那儿？抓住那个透明的杂种！后方的火把亮起，杂乱的脚步声如惊雷般逼近。我爆发出全身的力气，背着大宝一头撞入狭窄的排水岩缝，在黑暗中拼死奔逃。缝隙尽头没有生路，迎接我的是一排森冷的骨叉。我怎么不跑了？小透明，你的命挺硬啊！虎哥那张横肉丛生的脸在
在火光下显得格外狰狞。我们被粗暴地拽上祭台，四周全是族人嫌恶和嘲讽的目光。看呐，这就是那个捡破烂的人鱼，竟然养了这么个秃头怪物！这种丑东西也得上祭台，简直是玷污了伟大的海神！他们根本不知道，大宝才是这个世界上最温柔的存在。大宝瘫在冰冷的石台上，灰暗的表皮在烈日下显得格外干枯，仿佛随时会碎裂。虎哥一脚踩在大宝的侧脸，手中那柄涂满毒液的钢叉闪烁着刺眼的寒芒。听闻这怪鱼心胸长了一块千年不化的烂骨头，正好挖出来给老子镶在宝座上。不，那是大宝的命脉，动了那里，他会死的。虎哥狰狞一笑，钢叉带着恐怖的破空声，狠狠灌向大宝毫无防备的胸膛。我不知道哪来的力气，猛地挣脱束缚，发疯般扑倒在大宝身上。大宝，求求你别伤害他，要挖就挖我的命珠！噗嗤一声，冰冷的钢叉刺穿了我的肩膀，鲜红的血液顺着插尖瞬间染红了大宝枯竭的皮肤，剧痛让我浑身痉挛，可我依然死死地抱住他的脖颈，任由鲜血喷涌，也不肯松手。对不起，大宝，我没能带你逃出去。就在我闭目等死之际，怀里那个一直死寂沉沉的身躯忽然剧烈地颤动了一下，一股无法言喻的足以冻结整片海域的恐怖威压从我身下猛然炸开。那种感觉像是有一头沉睡万年的洪荒巨兽正缓缓睁开他那俯瞰众生的眼眸。祭台上原本嚣张的火把瞬间熄灭，方圆万里的海水在这一刻彻底凝固。虎哥脸上的狂笑彻底僵住，原本握紧钢叉的手而疯狂打颤。这是什么东西？我的腿动不了了！大宝，醒了。好痛，但我能感觉到身下的寒意正在消失，取而代之的是如岩浆般的灼热。我的鲜血顺着创口渗入了大宝干枯的皮肤，像是点燃了某种封印万年的古老禁咒。嗡，一声沉闷苍凉，仿佛跨越了时空长河的精鸣，从大宝的胸腔深处轰然炸裂，璀璨夺目的金光瞬间撕裂了深海的幽暗，将整座血腥的祭坛彻底淹没。那柄刺入我肩膀的钢叉竟在金光的洗礼下寸寸碎裂，化为齑粉。虎哥发出一声惨叫，整个人被一股无法抵挡的巨力震飞出去，狠狠撞在海底石柱上。这是什么力量？我的眼睛要瞎了！我顾不得肩膀的伤口，呆呆地看着怀中的大宝，那原本瘦弱秃皮被众人嘲笑为秃头海狗的身躯，此刻正以一种违背规则的速度疯狂膨胀。10米、100米、1000米，眨眼之间，它已化作遮天蔽日的始祖巨鲸，庞大到足以覆盖整座珊瑚聚集地。这真的是我一直守护的大宝吗？咔嚓一声惊天动地的巨响，聚集地里那座被族人供奉信奉了千年的海神石像，在大宝的威压下轰然崩碎。碎裂的石像上半身重重砸进泥沙，竟在那庞大的金影面前呈现出卑微跪伏的姿态。万灵死寂，唯有真神。海神石像竟然跪下了，他到底是什么东西？虎哥以及那些曾肆意霸凌我们的族人，此刻全都被恐怖的海水压力死死按在海底。他们卑微地贴着冰冷的海床，骨骼因重压发出阵阵酸倒牙根的脆响。大宝缓缓垂下那双如同烈日般璀璨的金色瞳孔，他俯瞰着脚下瑟瑟发抖的蝼蚁，眼中的冷漠足以冻结整片海域。唯有在看向我时，那股毁天灭地的杀意才散去了一瞬，露出一丝原本的温柔。漫天金光骤然收缩，在那原本属于秃头海狗的位置，出现了一个足以令万物失色的男人。他银发如瀑，垂至脚踝，深蓝色的长袍由最精纯的海魂丝织就，周身萦绕着令人窒息的神性威压。这竟然是大宝的人形！那个总是黏着我讨鱼干吃的呆萌大宝，竟然真的是统御万海的始祖神。秦苍缓步走向瘫软在地的虎哥，每走一步，脚底便绽放出一朵剔透的冰莲。虎哥此刻早已吓得魂飞魄散，裤腿处渗出一片腥臊的液体，拼命地向后挪动。海神大人饶命！是我狗眼看人低，我该死，我该死！秦苍的神色冷漠得像是一尊万年不化的冰雕。是这只手，刚才推了他。他修长的手指轻轻一抬，一股无形的力量瞬间锁死了虎哥的右臂。咔嚓，令人牙酸的碎裂声在死寂的海域中炸响。没有任何血腥的画面，虎哥那条粗壮的手臂就像被某种至高规则强行抹去。惨叫声戛然而止，秦苍嫌恶地挥了挥衣袖，虎哥整个人就像垃圾一般被卷进深不见底的海底漩涡。曾经那些在旁边起哄辱骂我的族人们，此刻全都疯狂地跪倒在地，额头撞击海床的声音此起彼伏。
小宝，你是我们看着长大的呀，求求你让海神大人息怒，不要收回灵气。随着秦苍的一声冷哼，原本充盈在这片珊瑚礁的浓郁灵气，此刻竟像退潮般疯狂抽离，海草大片枯萎，族人们身上赖以生存的灵光也随之暗淡。看着这些曾经对我百般羞辱，在危险时将我推出去挡枪的脸，我心里竟没有一丝涟漪。我转过头，主动牵起大宝那双冰冷且尊贵的手。走吧，这里已经不值得我们留恋了。秦苍眼中的暴戾瞬息散去，他反手将我紧紧扣在怀中，那是属于神明的近乎偏执的占有欲。漫天神光掠过，我们踏浪而去，背后围于那群贪婪者绝望的哭嚎。秦苍牵着我的手，踏上了那条由万载玄冰铺就的海底圣路，脚下的海水自动向两侧排开。谁能想到，就在半个时辰前，他还是那只被众人嘲笑连毛都长不齐的秃头海狗。远处的深渊裂缝中，一座通体散发着幽蓝微光的巨大宫殿缓缓浮现。那是传说中的海神殿，是统御万顷海域的绝对核心。小宝，睁开眼睛看看，这才是你应得的世界。随着他的话音落下，数以万计的深海巨兽从暗影中浮现，他们低下了高傲的头颅。曾经连见我一面都觉得晦气的深海蛟龙，此刻正乖巧地蜷缩在宫殿台阶下。原来他一直都在陪我演一场名为平凡的戏，而我竟真把他当成了需要我保护的小可怜。走进大殿，穹顶之上镶嵌着数不清的碧水珠，将整座宫殿照耀得宛如白昼。宫殿中央，一座由深海极品灵玉雕琢而成的王座巍然屹立。秦苍将我带到王座前，双手扶住我的肩膀，强迫我坐了下去。从今日起，你便是这海域唯一的女王，你的意志便是深海的始意。冰冷的灵玉触感传遍全身，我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力量在体内翻涌。我轻轻抬手，面前的琉璃屏障上顿时浮现出曾经生活过的那片珊瑚礁，失去了灵气的滋养，那里已经变成了一片荒芜的废墟。族人们狼狈地蜷缩在泥沙中，每一次呼吸都显得极度艰难。救救我们，海神大人，我们知错了。秦苍冷冷地瞥了一眼屏障，修长的手指划过虚空，定下了一道残酷的禁令。背叛者不配享有海洋的馈色，从今往后，他们必须每日挖掘万斤铁，才能换取1个时辰的呼吸。屏障中的族人们发出了绝望的哀嚎，他们开始疯狂地挖掘着坚硬的海床。曾经他们让我干最重的活，分我最少的食物，甚至想把我卖给虎哥换取平安。如今这种求生不得、求死不能的劳作，便是他们余生逃不掉的宿命。看着那些熟悉而又可憎的脸孔在苦役中挣扎，我内心的最后一点柔软也彻底消散。我挥手抹去了屏障上的画面，这片海域已经开启了属于我的新纪元。秦苍见我神色冷淡，眼中的暴戾竟瞬间敛去，取而代之的是一种近乎偏执的温柔。他宽大的手掌抚过我的发丝，慢慢跪在了王座旁。小宝，那些碍眼的人已经解决了，现在是不是该轮到我了？坏了，这种语气通常预示着他那个海狗人格又要占据上风了。还没等我反应过来，眼前的神灵男子周身神光一闪，竟瞬间变回了原形。那只圆滚滚、肚皮雪白、脑门上还带着那道标志性红印的秃头海狗再次出现。他用那肥嘟嘟的身躯拼命往我腿上蹭，尾巴摇得比刚才那些蛟龙的爪子还欢实。女王大人，我已经好久没有吃饱了。我太阳穴狂跳，你刚才弹指间抹去虎哥定下神谕的气势，去哪了？我无奈地弯下腰，试图将这只几万斤重的挂件从腿上撕下来。别闹，这么多人看着呢，你可是始祖巨鲸，是海神本尊。殿外的守卫们纷纷眼观鼻，鼻观心，恨不得当场化作石雕，假装什么都没看见。秦苍完全不顾形象，不仅不松手，反而更加放肆地咬住了我的衣角。我就要闹，我就要吃软饭。小宝养了我这么久，得负责到底。说得好听，这种软饭，全天下恐怕只有你这个疯子敢吃，也只有我这个倒霉蛋供得起。他见我不为所动，两只大眼睛瞬间蒙上了一层水雾，看起来委屈极了。我心头一软，这大概就是一物降一物，哪怕他是神，只要一撒娇，我也没辙。行了行了，你想要什么奖励？先说好，不准再把海龙王的胡子拔来给我编草机。秦苍听了这话，眼神瞬间亮得惊人，他猛地一跃，化作一道虚影，再次恢复成了人形。他近在咫尺地逼视着我，温热的呼吸扑在我的鼻尖上，眼神里满是掠夺者的危险。我不要那些垃圾，
我只要一个吻。他的声音低沉而沙哑，带着一种让人无法拒绝的魔力。我愣神的一刹那，他已经低下头，不由分说地封住了我的唇。他的吻不像他的人那样冷酷，反而带着炽热的温度，仿佛要将我整个人揉碎进他的灵魂。这一刻，我终于明白，他所谓的失忆可能只是个借口，他只是想找个由头赖在我的世界里不走。宫殿外的深海之中，原本狂暴的海流渐渐变得平缓而温柔，成千上万的荧光水母在水柱中翩翩起舞，仿佛在庆贺这场跨越万年的重逢。秦苍贴着唇瓣低语：小宝，这万江海域是你的，而你是我的。我伸手环住他的脖颈，第一次主动回应了这个漫长而缠绵的吻。以后跟着这只巨型软饭男横行霸道的生活，似乎也没什么不好的。曾经那个在珊瑚礁缝隙里求生存的透明人鱼死去了，取而代之的是依偎在海神怀中的唯一神后。巨鲸的咆哮在海神殿上空回荡，那是他对整个世界宣示主权的怒吼，也是对我最极致的告白。宫殿深处，神光流转，故事在这里落幕，而我们的海域巅峰之路才刚刚开始。殿内的香气如冷冽的雪松，混合着深海特有的咸腥与清爽，萦绕在我们周身。他的吻终于结束，但指腹仍摩挲着我的耳垂，带起阵阵涟漪般的颤栗。秦苍声音沙哑，带着一丝未退的偏执：小宝，现在的我是不是比那个秃头海狗顺眼多了？如果你喜欢那个样子，我也可以变回去。我看着眼前这张俊美到近乎神指的脸，再联想起之前那只圆滚滚连头顶毛都掉光的憨憨模样，一时间竟不知道该哭还是该笑。我红着脸推了他一把：别胡闹，你堂堂始祖巨鲸，海域的真神，总变个海狗样在珊瑚缝里钻来钻去，像什么话？秦苍低笑一声，顺势握住我的手，将那枚代表着海神权力的沧海之心蓝宝石戒指缓缓套入了我的无名指。戒指触碰到皮肤的瞬间，一股暖流瞬间游遍我的全身。我感觉到体内那微弱的透明人鱼血脉竟然在这一刻开始沸腾、重组，甚至绽放出璀璨的金色光芒。这就是海神的恩赐吗？我觉得自己仿佛能操控每一滴海水的流动。就在这温情时刻，神殿外突然传来一阵尖锐的号角声，紧接着是震耳欲聋的喧嚣。那是珊瑚礁集市的方向，火光海中灵火冲天，即便是在深海也能感受到那种混乱的震动。秦苍眼神瞬间冷冽，周身寒气逼人。那些肮脏的东西跳出来，小宝，想去看看我怎么为你出气。他长臂一挥，那件宽大的黑色长袍便自动披在了我们两人身上。海流仿佛感应到了主人的愤怒，自动裂开一条宽敞的通道，通向那片我曾经卑微求生的废墟——珊瑚礁聚集地。虎哥正带着一群穷凶极恶的海匪，将那些平日里欺负我的摊贩和底层人鱼驱赶到广场中央。他手里拎着一柄沉重的钢叉，满脸横肉，因为兴奋而扭曲。虎哥狂妄的叫嚣：陆小宝那个臭丫头呢？让他把那只秃头海狗交出来！听说那玩意儿吃了能延年益寿，甚至能获得海神的力量。谁要是敢藏着不报，老子今天就把这片珊瑚礁夷为平地！曾经带头嘲笑我养个废物的胖婶，此时正跪在地上不停地磕头。小宝那个丧门星早就带着那畜生跑了，肯定是躲进深渊里去了，跟我们没关系啊！看着这些曾经对我冷嘲热讽的人，如今在虎哥的淫威下瑟瑟发抖，我的心里没有快感，只有一种悲哀。他们弱小，所以依附强者；他们愚昧，所以践踏更弱小的人。就在虎哥的钢叉即将刺向一名年幼的人鱼时，一道冰冷的嗓音从天而降：你想吃谁的肉，又想让谁交出什么？所有人齐刷刷地抬头。当他们看到我依偎在一个威严如神旨、周身散发着恐怖威压的男人怀里时，整个广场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虎哥愣住了，揉了揉眼睛，随后不屑地大笑：哟，陆小宝，你这是在哪儿找的野男人？长得倒是挺俊，穿的也人模狗样的。怎么，这就是你养的那只秃头海狗变的？哈哈哈！兄弟们，给我上！把这男的皮剥了，肉切了。虎哥的话还没说完，秦苍只是微微抬了抬手指，一声闷响，虎哥整个人像是被一只无形的巨手拍中，瞬间砸进坚硬的珊瑚礁里，抠都抠不出来。他手中的钢叉断成几截，口中鲜血狂喷，眼神里充满了惊恐和不可置信。言语亵渎神后者，等受弑心之刑。
随着他的话语，无数细小的深海水流化作细针，钻入虎哥的皮肤。他发出了凄厉的惨叫，那是比死亡更痛苦的折磨。我看着这一幕，并没有阻止。我知道，在这个弱肉强食的海域，如果没有擎苍，今天死在这里的、受尽凌辱的，就会是我。我从擎苍怀里走出来，低头看着那些缩成一团的居民。你们曾经叫他秃头海狗，叫我软饭女。你们觉得欺负一个透明人鱼很有成就感吗？那些人面面相觑，胖婶更是吓得直接瘫倒在地上，连看都不敢看我一眼。胖婶颤抖着：“小宝，不，神后娘娘，是我们有眼无珠，是我们猪油蒙了心。”就在这时，海域上方忽然暗了下来，一阵沉闷的吟唱声传来。几名穿着华丽祭司袍的白发老人，带着成千上万的海族卫兵，浩浩荡荡地压了过来。是海域长老会，那些平日里高高在上、制定所谓血统等级的伪君子们。何方妖孽，竟敢在海域重地行凶？这股力量，难道是传说中的始祖神力？年轻人，把神力交出来，长老会可以饶你不死。真正的贪婪隐藏在权力的外衣下，他们不是来维护正义的，他们是来抢夺擎苍力量的。想要我的力量？你们这些借着我的名头招摇骗了万年的寄生虫，也配？他的身体开始发生惊天动地的变化，原本的人形渐渐消散，取而代之的是一个遮天蔽日的庞大黑影。那是一头真正的巨鲸，它的脊背宽广如大陆，每一片鳞甲都闪烁着星辰般的光芒。原本被戏称为秃头的地方，竟然长出了一顶由深海结晶构成的神冠。当他睁开双眼时，整片海域的生灵都感受到了来自灵魂深处的战栗。吾乃海神擎苍，万灵始祖。今日海域重整，罪者伏诛。一股毁灭性的海啸瞬间席卷而开，那些不可一世的长老会卫兵，在绝对的力量面前，如同脆弱的纸片，被瞬间冲散。大长老手中的权杖直接粉碎，他整个人被海流卷起，重重地摔在海神殿的废墟之上。所有的暴力与嘈杂都在这一击之下归于寂静。巨鲸重新化作人形，他站在废墟之上，背后是万丈金光。他没有看那些求饶的败类，而是朝我伸出了手。小宝，过来。这巅峰之位，没你在身边，很冷。我一步步走向他，踩过那些曾经嘲笑我的泥泞，走向那至高无上的荣耀。我握住他的手，那一刻，我感觉到整片大海都在向我低头。我曾经只想吃饱饭，只想有个安稳的家。可既然上天给了我一个巨鲸宠物，那我便陪他统治这万顷波涛。几天后，新的秩序在海域建立。虎哥和那些作恶多端的海匪被放逐到了暗无天日的深渊海沟，终生不得出。长老会被取缔，取而代之的是由各族平民选出的议事会。而我在擎苍的坚持下，举办了一场空前绝后的丰厚大典。那天，整片海域的生物都来了，五彩斑斓的珊瑚在这一刻同时绽放，数以亿计的荧光鱼群组成了一道长达万里的红毯，从珊瑚礁一直铺到海神殿的尽头。擎苍单膝跪在我面前，万年沉睡，只为遇见你，陆小宝。以前你是我的铲屎官，以后你是我的全世界。台下响起了雷鸣般的欢呼。我看着这个曾经趴在我怀里讨食吃，现在却为我撑起一片天的男人，眼眶微微湿润。我凑近他的耳边，其实我还是觉得你以前那个秃头海狗的样子比较可爱，要不晚上……擎苍的脸色瞬间变得精彩纷呈，他猛地将我横抱起来，不顾众人的惊呼，化作一道流光冲向神殿深处的寝宫。擎苍咬牙切齿，却带着溺爱，想要秃头海狗，陆小宝，我看你是欠收拾了。今晚我会让你知道始祖巨鲸的体力到底是怎样的。窗外深海宁静而绚烂，我知道属于我们的传奇才刚刚拉开序幕。曾经那个为了几颗海螺珠而发愁的透明人鱼，如今已是这汪洋大海的女王，而那个被全海域嘲笑的软饭男则成了我最坚实的后盾。潮起潮落，万物更迭，唯有爱与守护在深海的最深处永恒不灭。